老板，你在干嘛？我要做熔岩巧克力啊！你知道这样加起来只会变巧克力奶吼？真的啦，听说这2样加冰箱就可以做出冰山熔岩巧克力。怎么可能？我们来试试看。最好会了，这怎么看就是巧克力牛奶。真的会，冰到冰箱冷藏2个小时之后来见真章。2个小时的时间过去了，我还去剪了个头发，来看看究竟怎么样。味道很香哎、是软的哦。卖相很漂亮哎、我觉得很像。这一块看起来也还不错。哦，有哎、很绵很软哎、入口即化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加黑巧克力刚好，不会很甜，很赞哎、我觉得大家可以试试看，超级懒人的，好酷哦。